玩什么游戏？玩，因为我们最近很放纵，最近太放纵了，天天直播玩其他游戏。要不要洗盘子的呀？这个，搞快点，搞快点，搞快点，速度麻利点。要不要洗盘子的呀？盘子呢？在这里直接洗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卡住了！洗盘子，洗盘子，兄弟，洗快点，洗快点。这怎么洗盘子啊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脏盘子吗？这个也太简单了吧！这为什么在起火啊？这起火是什么东西啊？盘子呢？哦，这有脏盘子，要洗。我搓一下盘子，等一下，给我个，我要个盘子，我要洗盘子，洗个盘子，兄弟。我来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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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洗。完了，我的米爆了。我们三个人来厨房吧。哦，三个人玩，我们觉得三个人应该容易打起来吧。我来专门洗盘子吧，你们就当没我这个人。洗盘子吗你？真有你的。终于不用我洗盘子了。我要盘子，来个盘子，来个盘子。哎，给我个盘子，过来一起切肉，洗盘子那个一块洗。洗盘子那个一块洗。盘子洗的可以。哎，再丢点黄瓜过来，兄弟。丢地上，丢地上，不卫生，我们就是不卫生的餐厅。我再给你点米，兄弟。好不卫生啊！黄瓜给我丢，我去拿黄瓜丢过来。我觉得我们好像还可以，这是就是不干净吃了没病的。这会卫生等级会评分吗？我就地上他不会扣我分吧？